OK，弟兄姐妹平安，感谢神哈，我们一起来祷告。阿爸天父，我们真是感谢你啊！每天清晨的时候啊，我们啊真的是刚刚醒来，但是我们的精神、我们的意志啊，我们都是非常清醒的。神啊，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俯伏在你的脚前，我们来学习你的话语。我们盼望一天的开始，我们就与你有连结。我们盼望圣灵降在我们中间。给我们启示，盼望圣灵引导我们，也盼望这种美好，我们能传播给更多的人，让更多的人都来认识你。神啊，我们感谢你，因着有你的关系，我们每天有喜乐，有平安，我们有盼望。我们知道我们的生活在做什么，我们的每一天，在世上的每一天，都要活得非常有意义。谢谢神啊，给我们各式各样的启示，让我们在圣经的经文里面，这个大海洋里面，我们不断的学习，不断的吸收。我们因着学习，神呢，我们也与你的内心更亲近啊！我们也因着学习的缘故，我们更懂得如何讨你的喜悦，我们更懂得如何的走在福音的正道上。神呢，我们感谢你哈。感谢你，让我们啊来到这个平台上，有这么多老师来服侍我们，给我们每天都有见证哈，一天有一天的灵粮啊！谢谢神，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感谢神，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这一卷书哈，这卷书呢是耶利米书哈，耶利米书。这个耶利米是一位祭司，是一位大先知，他是圣经里面非常重要的人物，不只是在这个基督教里面，在天主教里面，在犹太教里面，他都是一位非常重要的先知哈。好，我们进行到32章，我们来先回顾一下37节。37节呢是耶和华在说话，耶和华说：“I'm surely gather them 啊，gather them 是要把他们集合在一起。”我一定会，surely 表示是我一定会这样做的啊，一定会这样做的。Surely together them 把他们聚集起来，从什么地方聚集起来？From，OK，all the lands 从各个地方，各个地方把他们都聚集起来。那么那些地方，现在犹太人为什么分散在各个地方呢？那些地方就是 where I banish them in my furious anger and great wrath，因为啊，在我的这个激烈的这个猛烈的怒火之中，furious 非常强烈猛烈的怒火，还有 great wrath 这个也是有震怒极大的震怒之中啊。当年在那个时候呢，我把他们赶走了，驱赶驱逐出去了，banish them，OK。当年我把他们赶到各个地方去，那么现在我要把他们都聚集起来。I will bring them back to this place. 我要把他们带回到这个地方，and let them live in safety. 我要让他们啊安全的居住，安然的居住啊，不要再担心危险的问题了。我要让他们 in safety，在整个非常安全哈、舒适的这个环境之下。好，我们今天从38节开始哈，32章的38节，我们来看38节，他说。They will be my people。他们呢是一定要做我的子民的啊，他们要做我的子民。And I will be their God。我呢一定要做他们的神。所以，我跟他们之间、跟老百姓之间的关系就非常清楚了。我就是他们的神，他们就是我的子民。OK，好，39节，I will give them singleness of heart。OK，这里有一个。Singleness，我们一看这个字形，我们就知道这个肯定是什么？这是一个名词，对不对？好，这是一个名词。Single，OK，大家可能以前学过，一个人单身叫做 single，right？OK，singleness，OK，singleness 指的是什么呢？Singleness 指的就是一个人很单一的，很单一的，只有一个，没有两个的。OK，so singleness of heart 指的是啊，他的这个。心是非常单一的，就是一个心智、心地，也指这样的人呢，他是心地很善良的，叫 singleness of heart 啊。OK，所以呢，他们不只是这个心上面是一致的，OK，而且的 action 也是一致的啊。Action 表示呢，他们的心跟他们所行的事情，action 是他们所做的事情。都是合一的，合一的，所以我要让他们心智跟他们的行为都合一啊，都是走一条道路的。
So that they will always fear me，这样他们就会怎么样？他们就会永远的就会fear me，他们就会敬畏我啊，这样他们好叫他们能够敬畏我。Always 啊，他们永远都这样子啊，一直都这样子。For their own good，这个呢是为了他们自己的福祉。Good 是美善福祉。And the good of their children after them，而且也为了谁的福祉啊？Their children 啊，在他们之后，after them，在他们之后的他们的子孙的福祉啊，所以为了他们这些子民自己的福祉，也为了他们之后的子孙的福祉啊，后代子孙的福祉。好，下面我们再看第四十节，I will make 表示我要做这件事情，对不对？我要做一个什么事情呢？Make，注意这个地方是 covenant，make covenant 就是立约，我要跟他们立一个约，with them 啊，跟他们，OK，跟对象是他们。那么这个约有点特别，everlasting covenant 哈，注意 everlasting，所以 everlasting 是永远的约，永永远远的约，所以我叫 I'll make an everlasting。啊，covenant with them。哦，我们注意到这个用 in 啊，in 是因为后面这个字 everlasting 哈，everlasting 第一个字母，这个是一个母音，所以呢是一个元音，所以我们前面就用 in everlasting，这个完全是方便发音，而且读起来流畅的缘故。好，后面点了两点，是怎么样的永远永续的约呢？I'll never stop doing good to them。Never stop，永远不停下来啊，永远都不会停下来。所以呢，那我永远都不会停下来哈、啊，给他们施恩，或者是给他们福祉，doing good，为他们做好的事情，对他们有利的事情，我永远都有关这方面，永远不会停下来。I'll never stop，and I'll inspire them to fear me。而且、啊、我要怎么样？Inspire me，OK？Inspire、okay? 呢，就是说我要。我要让他们呢心里面就有这种想法，我要启发他们，inspire 哈，要激励他们，要启发他们，OK，让启发他们来怎么样敬畏我，OK，敬畏我啊，所以要一个人如果敬畏你的话呢，基本上有的时候你不是只是恐吓他啊，你要是不敬畏我，你会怎么样？会死会什么？这个不是办法哈，inspire 就是他用。激励的方式，比较正面的方式去激励他，去鼓励他啊，去启发他，叫 inspire。所以呢，我会激励他们来敬畏我，以至于 so that 结果是什么呢？They will never turn away from me，他们就永远不会离开我啊。这就是神说人与神之间的关系啊，能够融洽到这种地步啊，太好了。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啊，41节。I will rejoice in doing them good. Rejoice 表示我非常乐于做这样的事情啊，做这件事情我是非常开心的，非常高兴的。I'll rejoice in doing them good. Doing them good, do good 就是给他们福祉，施恩给他们啊，我会很乐于施恩给他们，赐福给他们。And I'll assuredly plant them in this land. Assuredly, okay? Assure 表示呢，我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会怎么样？Assure 是绝对是啊，很全心全意的哈，我是全心全意的，表示做这件事情，我保证我一定会这样做，所以我就说一定会呢。Plant them in this land 啊，这个不是把人种在这块地上，plant 呢是表示我要栽培他们，我要栽培他们在这块地上栽培他们。用什么来栽培呢？With all my heart and soul，哈、啊，用我的一心一意，哈、啊，用我的一心一意，我来栽培他们。好，42节，This is what the Lord says，哈、啊，这个就是耶和华这样说的。耶和华说，As I have brought all this great calamity on this people，OK，、okay, 好，我呢？就如同我当时，这个是过去发生，从现在完成时啊，从过去到现在，我呢，就如同我是怎么样把这个 this great calamity 是大灾祸啊，brought 是 bring 的这个过去分词哈
brought all this great calamity on，把这个带来临到，on this people，临到这些人的身上呢？So，所以是前面是 as，后面是 so，就如同当时怎么做的，怎么样大灾祸临到这些老百姓身上，那么将来我也要怎么做？So I will give them all the prosperity I have promised them. Prosperity 哈，表示是应许的，我已经应许他们的哈那些什么 prosperity 通常就是指这个兴旺啊、福祉啊，或者是这个所有好的东西啊，将来他们发展得非常好，都是 prosperity 啊。所以 as so 这个句子的结构 as so 就如同我当时我是怎么样把大灾祸带来临到这些老百姓身上，那么我将来我也要一样的。我要把那些福祉呢，也要我应许他们的福祉，我也要这样带来给他们，临到他们啊。所以，神是可以带灾祸来，但是神也可以带福祉给老百姓的。OK，43节，once more 是什么？再一次，OK，再一次，OK，once more fields will be brought in this land of which you say，OK，那么。Once more fields 表示着更多的田地啊，更多的田地呢啊被买下来，OK，在这块地上被买下来，这些呢 of which you say 这些地呢是你们这样说的，你们说这些地是 it is a desolate waste 啊，根本就是什么荒地啊，desolate 根本就是没有用的地啊，荒凉之地。Without men or animals，这地上没有人，也没有动物啊，没有牲畜。For it has been handed over to the Babylonian，因为这个地啊是将来一定要怎么样？这个将来这个地是要交出去，hand over to the Babylonians 是要交给那个巴比伦人的哈啊。所以这个是这些所说的话是。以色列人所说的，以色列人说：“哎，这个地方荒无人烟呐，OK，没有人，也没有牲畜，荒凉得不得了。这个将来是一定要交给怎么样？一定要交给这个巴比伦人手中的哈。但是神说，OK，这些田地呢，一定要多把它买下来，一定要把它买下来，在这块地上。那这块地呢？”必然要有人购买这些田地，那这些地呢，就是你们说它是荒凉，你们说它是没有人烟，没有牲畜要交给巴比伦的，但这个地一定要被买下来。好，下面44节，fields 是指那些田地，是不是啊？那些周边的那些田地，OK，fields will be brought，那些田地都要买下来。For silver，用银子来买下来啊，这都是要用银子买下来的。And deeds will be signed. Deeds 啊，注意这个 deeds 指的是地契，买东西的时候，买地啊，买什么的时候，那些地契啊，都要买下来。Will be signed 都会被签名的啊，地契上都要签上名，买下来就一定会签地契了嘛，是吧？Seal 要把它封起来。而且 witnessed 啊，买地是一件很慎重的事情，很严肃的事情，所以还要请证人来作证啊，做证人要作证。这些地都在什么位置呢？In the territory of Benjamin，这些地都是在这个便雅悯的哈，便雅悯大部分都是山地哈。Territory 是它的领土，都在便雅悯的这个领土范围之内。OK，in the villages around Jerusalem 表示这些地方呢都是在耶路撒冷的周边，around 哈，在耶路撒冷周边的这些村落哈，villages，in the towns of Judah 在犹大的城里，OK，and in the towns of the hill country 还有那些山地的各城，注意 hill 是山地啊，不是特别高的山地，但是是有山的，叫做 hill country 哈。所以在那些山地的各个城市里面，of the western foothills，OK，在 western 是西边的，这个是一个形容词啊，在西边的山路地带，就是比较靠近山脚下这一带叫 foothills，and of the Negev，还有呢就是这些 Negev 这些地方啊，南方的地方的这些城。
Because I will restore their fortunes，哈，神说我要怎么样？我要使复兴，OK，我要使他们兴起，是吧？啊，神说我要让他们过上重生，过上新的生活。我要使他们财富，fortune 是他们的财富，使他们的财富都给啊，都给重生，都可以重新拿回来。Declares the Lord，哈，这个是耶和华所说的啊。Okay. 所以他们原来的那些财富 fortune 那些被挪走的东西呢，财物什么，神说我会 restore，OK，我会使那些东西都能够重生，重新拿回来。好，这是44节啊，32章的最后了。好，我们接下来看的就是33章啊，33章，所以是The Book of Jeremiah Chapter 33啊，第33章。好，33章里面。他说，While Jeremiah was still confined，我们注意 confined，上次我们用到 confine，be 动词加 confined 是被啊，被关在一个封闭的空间里面，闭密的空间里，我们就叫做 was confined。他关在什么地方？你还记得吗？In the courtyard of the guard，是在那些卫兵的院子里面啊，卫兵的院子，所以有点像军营一样啊，军营关在那个军营的那个院子里面。The word of the Lord came to him a second time，啊，当他被关在那里的时候，啊，奇妙了，耶和华的话又再一次，这个 second time，这个是第二次啊，second time 临到 Jeremiah 了。好，他跟耶利米怎么说呢？好，啊，神是这样说的，他说，This is what the Lord said，这个就是耶和华所说的。他是谁呢？耶和华说什么呢？He who made the earth，耶和华就是。哪一位啊？造这个大地，made the earth。OK，好，the Lord who formed it。OK，也就是这一位是怎么样形成？OK，整个形成啊，这些把这个地整个形成的、造成的，and established it。OK，要把它建立起来的，建立起来的。The Lord is His name。那耶和华就是他的名啊，耶和华就是他的名。好，我们再来看第三节。第三节，Call to me 啊，耶和华说，你呀、啊，你要呼求我啊，来呼求我，And I will answer you，我就一定啊会回应你，And tell you great and unsearchable thing。OK，那你回应我之后呢，我就会告诉你，OK，告诉你下面这个事情啊，非常的奇特，OK，unsearchable。OK? Unsearchable 啊，注意这个 unsearchable 这个字。OK，所以呢，我就会告诉你很伟大的事情，great。OK，然后呢，这个又有什么 unsearchable thing？unsearchable 就是没有办法搜索的事情，你靠你自己，你是绝对不知道的。怎么又伟大的又无法搜索的事情？You do not know，就是你所不知道的这些 great 伟大的又 unsearchable things，又是无法搜索出来的事情啊。那无法搜索出来的，肯定就是比较神秘的事情，比较隐秘的事情，又重大又无法又比较隐秘的事情，无法搜索出来的。好，第四节，For this is what the Lord 这个啊，这个就是什么呢？这个就是啊，耶和华。哦，This is what the Lord 耶和华，the God of Israel，他是以色列的神，says about 他说的有关什么？The houses in the city，OK，他谈到在这个城里面的这些房子，the houses，很多的房子，谈到这些事情。And the royal palaces of Judah，有关于犹大的这些王宫哈、啊、宫殿哈、啊、，that have been torn down，这些城里的房子啊，还有犹大的宫殿呢，都被注意这是被动式啊，完成式的被动式。他说 have been torn down 就是被整个拆毁了，拆毁了。To be used against the siege rams and the sword，OK。好，这些为什么被拆毁呢？哈，被拆毁的缘故是因为啊，当时要造这个什么东西，用来 to be used 被用来对抗 against 是对抗，对抗什么？The siege ram，the siege ram，因为
敌人建了，我们昨天学过 Siege Ramp 哈，他们要围城的时候建的那个大的坡道，他们要建一个很大的斜坡，那透过那个士兵呢，这是一个工事啊，他们要特别要建一个工事，建这个工事以后，这个武力的攻势，然后呢，他们借着这个斜坡呢，他们包围这个城，然后就可以进城了啊。的，所以当时为了要对抗这个呢，啊，就把这些里面的房子啦、犹大的宫殿啦都拆毁，要来对抗敌人的。And the sword 哈，用来对抗他们敌人建的这个坡道啊，同时也对抗这个刀剑啊。And the sword。In the fight with the Babylonian，啊，这个是在跟巴比伦人啊打仗的时候、征战的时候，那个事件里面的时候，他们啊拆了房子、拆了宫殿，为了就是对抗人家啊围城的时候的这个坡道，然后对抗那些刀剑。They will be filled with the dead bodies of the men。这个里面呢，OK，这些所有的这些东西里面呢，要怎么样？会被充满着，都会装满了 the dead bodies of the men。OK，这里面啊会装满了这些死人的尸体啊，装满了死人的尸体。还有什么呢？OK，会堆满。所以刚刚讲把那些房子拆了，把那些宫殿什么这些地方里面都会装，房子也好，这个宫殿里面都会装满了死人的尸体。I will slay in my anger and wrath。在我的怒气之中啊，这个震怒之中，神非常非常的生气。在我的震怒之中，I will slay 哈，所以在我的震怒之中呢，我就会把击杀这些人，杀人。I will hide my face from the city. Hide my face 意思就是掩着，把我的脸藏起来。OK，from the city 也就是什么，hip from 也就是把我的脸遮着，不管了。OK。from the city 也就是不理会这个城市了。神说，我就杀他们，然后我就把脸盖起来，不理会这些老百姓了啊，不理会他们了，不顾了。Because of all its wickedness，是因为什么缘故？神要这样做呢？这是因为所有这个城市里面的 wickedness，因为他一切的恶啊，因为他们的恶的关系啊，我就把脸盖起来了，不理他们了啊，掩面不顾了。好，第六节。Nevertheless，然而呢，I will bring health and healing to it。但是神还是心软，是吧？这是自己的子民，所以神说，我还是会把什么 health 是健康哈，康复。然后呢，还有 healing 治愈，我要把这个康疗愈呀、康复啊，还是要带来给这个城市的。I will heal my people，我会治愈我的老百姓，and will let them enjoy abundant peace and security。啊，所以基本上我会让他们啊来 let them enjoy，让他们能够享受到什么 peace and security 啊。啊，peace 基本上是和平啊，security 呢就是啊安全，对不对？哈，安全啊，所以这个日子就会很和平，很稳定。然后很安全，这里面有一个 abundant 就是指说这个这里是一个形容词哈，形容词指的是他们所享受的哈是丰富的，让他们来享受神要给他们丰富的这个平安，还有这个安全哈，让他们平安安全的在这里过日子，神还是会给他们这些，会治愈他们的。好，第七节，I will bring Judah and Israel back。我会把什么犹大跟这个以色列把他们带回来啊，带回来，bring them back from captivity。captivity 是被俘虏，做俘虏是不是？captivity 是一个名词。OK，好，所以呢，我是要使这个犹大跟以色列啊，要把他们从这个俘虏的状态里面。把他们带回来，把他们带回来，让他们复兴，and will rebuild them。同时，我要重新建立他们，重建他们，重建到什么程度呢？As they were before，啊，这是过去式，就像他们过去一样，他们起初的时候一样，啊，就像他们从前那样，啊，我要把他们从这个被俘虏的状态把他们带回来，然后重建他们，就像从前一样。
OK，第八节，I will cleanse them from OK，从什么之中我要洁净他们？From all the sin they have committed against me 啊，把他们从他们所怎么样犯的所有的罪，all the sin they have committed 在这里是个动词，就是他们已经犯的这些罪。所有犯 against me 是他们对付神啊，他们对付神所犯的那些罪。OK，神说我要洁净他们，我要洁净他们，and will forgive all their sins of rebellion against me。同时，神说我也要赦免他们，forgive 原谅他们了，赦免他们，赦免什么呢？赦免他们当初对付我、冒犯我的所有的 sins of rebellion。Sins of rebellion 指的是他们叛逆的一切的罪行，叛逆的罪啊，我把他们就都原谅他们了啊，就赦免他们了。OK，第九节，Then this city 神说，如果我这样做完，我又洁净他们，然后我又赦免他们以后呢，那么接下来，The city will bring me renown, joy。那么这个城市，耶路撒冷这个城市就可以给我。带来什么？Renown 是指名声哈，对我的颂赞，因为神这么好啊，给这些老百姓带来这样的平安、这样的喜乐，所以就可以给神带来名声啊，让神就会非常有名声哈。Joy 带来喜乐，Praise 有赞美，Honor OK，同时呢会怎么样？会非常受到尊重，OK，尊贵尊重。所有这些名声，那么这些名声，这些好的事情呢？Before all the nations，也就是说，在所有各国，在所有各国的面前，换句话说，各国他们都会知道神是 renown，神的名声，神的喜乐，神的赞美，还有神的尊贵啊。All the nations on earth，所有地上的各国，他们都会知道的。That hear of all the good things I do for them，这个地上所有的各国、列国，他们听到了这些美好的事情，这些福祉的事情啊，神为I do for it，我为这个耶路撒冷这个城所做的所有的福祉恩赐，所做的美好的事情，列国他们地上的列国听到了以后，他们都会给我带来名声、喜乐。Praise 哈，这个赞美，还有呢，honor 尊贵。OK，好，and they will be in awe，OK，they will be in awe and will tremble，OK，他们会怎么样？Be in awe，OK，这个我们以前好学过这个用法哈。Be in awe 是表示说他们都会敬畏啊，他们都会敬畏，而且会 tremble，tremble 是什么呀？挺害，很害怕哦。这个 tremble 是全身发抖的哈。OK。有关于什么事情呢？An abundant prosperity and peace I provide for it。对于啊，神说，对于我所提供给耶路撒冷这个城，我所提供的这一切的这些啊，prosperity 是兴旺、福祉啊，跟这个 peace 这个和平啊、平安呐、啊，我对他们所提供的这些丰富的这些。这个兴旺的、不得丰富的这些福祉，还有这些平安，我提供这些啊，那这些所有的列国，他们就会非常的敬畏我，而且会害怕的啊，will tremble，他们都会非常的害怕啊，敬畏我，害怕。好，然后我们再来看第十节，This is what the Lord says，这个是耶和华所说的话，他说。You say about this place，哈，你说的有关于这个地方，你们是这样讲的，有关这个地方，啊，老百姓当时说的是说，It is a desolate waste，啊，这是一块荒地呀，without man or animals，也没有人，也没有牲畜啊。然而，虽然你们这样讲啊，老百姓这样讲，然而话锋一转，哈。In the towns of Judas, okay, 在犹大的城里，and the streets of Jerusalem, 在耶路撒冷的街道上，that are deserted 啊，这个地方呢，通通都是荒凉，是吧？啊，deserted 都被废弃了，inhabited by neither men nor animals, okay, 那个地方住的又没有，neither nor 是既没有这个也没有这个，也没有人，也没有牲畜住在那里。
There will be heard once more. OK，他们呢这些地方啊，没有人住，没有什么东西，但是这个城市，there will be heard once more 会再一次。OK，他们会再一次被听见，这个城会再一次被听见。听见什么呢？哈，听见。我们来讲完这后面最后一节哈。OK，会听见 the sounds of joy，会听 and gladness，我们会再一次听见这个喜悦的声音，gladness 高兴的声音。虽然老百姓说啊，这里太荒凉什么的，但是将来一定会再有这些喜乐、高兴的声音会被听到。还有 the voice of bride and bridegroom，这是新郎新娘的声音啊，这都是人这个烟火气啊，有人的声音，人住在那里。And the voice of those who bring thank offerings，哈，有那些人呢，带来这些感谢的啊，感谢祭啊，感谢祭，to the house of the Lord，带到神的圣殿里面，带来感恩祭，感谢祭。好，然后 give thanks to the Lord Almighty，我们要给什么？万军之耶和华，给他感谢呀。For the Lord is good，因为神太美好了哈，太好了。His love endures forever，他的慈爱永远长存。Endure 是能够长存，OK，永永远远的长存。Endure。For I will restore the fortunes of the land，因为他说我必然使怎么样，能够使这些重生，使这块地上的财富给他重生。就如同 as they were before，就如同他们从前一样，says the Lord。好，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这些都是耶和华所说。